这个视频是我提前录制好的啊，在头条上有一个定期发送的功能啊。开场呢是上次放的一个真菌啊，真菌性腕道炎，经过治疗啊，它一层真菌壳，我把它截短了，没有全部放，因为这整个过程上一期的视频应该是放过了，我印象。把真菌壳清理掉，然后往里打药啊，这是上一次1个礼拜以前操作的一个过程。1周以后啊，打完药以后没有做任何处理，这是患者1周以后回来复查的外观啊，外耳道的真菌壳已经全部消失了啊。当时清理完以后啊，不能说全部消失就没有再复发，但是在鼓膜表面啊还有一层很薄的这个壳。因为这个真菌有时候用药啊，可能需要连续用药。我的这种方法呢，能让药膏维持在外耳道里啊，这个药膏会自然吸收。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耳道里一点药膏的痕迹都没有了啊，就剩鼓膜这表面，这些可能是药和真菌残余的一些作用的一些混合物。那么用钩针剔下来，这哥们儿特别敏感啊，稍微一碰滋哇乱叫。他那个外耳道原来是真菌，被他老婆手痒给 K 了一下，呲呲冒血，当时给吓惨了啊！这个把鼓膜表面的这个干壳清理掉啊，清理掉以后啊，需要可能再次打一次药。正常情况下啊，它这个边角还有一点啊，中间为了节省时间就没有再放那个特意清理边角的这个过程啊，剩下那点也清理了好几分钟，位置很隐蔽。好啊，继续再把药打进去，这是整个一个真菌治疗的过程啊。外周打一圈，软膏呢会被这个皮肤吸收啊，吸收的非常好。正常呢，按说应该再看一次啊，应该就没事了。但是需要复查的时候，我在这个外地啊，到时候等我回来再说吧，好吧？这是上次整个一个真菌啊，1周前真菌的一个治疗和1周以后的一个复查。这个第2个病例呢是一个小阴影块啊。这个视频我会定到周一的晚上7点吧，7点，因为那个点儿正好也是大家下班的时间啊。定得太早，好多朋友还在路上呢，有些还在拿流量看。这个小阴块啊，那么用这个处理就很简单了，没有什么特别说的，钩针进去啊，K 出来就完事了 ，so easy 啊，哪里不爽勾哪里啊，再也不用担心点药浸泡了，这个就很容易了啊。这个也是存了好多年啊，外耳道比较窄啊。表面有一层类似于像胆脂瘤的组织，但是外耳道形态是好的啊，皮肤骨骼啊没有任何被侵犯的表现啊，就是一个普通的丁宁栓塞啊。希望明天这个点儿没有被灌趴下啊！听说这个内蒙地区的这个喝酒很猛啊。这个病例呢是之前在网上跟我联系过的啊。刚开始啊，从这样初步看啊，以为是丁宁，但是呢，清理了2下就发觉不太对劲呢啊。因为普通的丁宁啊，如果是到这种质地啊，很松软，吸引器啊就应该很容易就清理出来了。
但是这个呢就明显不对，而且腕道的这个皮肤啊，感觉有一些肿胀啊，弄到这儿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了。还有一些上皮角化上皮的这种像葱皮一样的这个结构啊，这个用吸引器肯定是不行了，只能说先把这个边缘打扫出来。这个瓦尔道这种栓塞啊，如果是普通的丁宁可以啊，点药浸泡以后采用冲洗的方法，这个非常古老了，估摸着几百年的历史应该是有了，因为是最直接啊。但是啊，如果说点药以后无法通过浸泡无法通过冲洗或者是负压吸引的这种方式来清理的，那就来多个心眼啊，这个有可能是单质瘤啊，那就上钩子吧，没什么可说的了。而且这个钩针还得上那种短的啊，这个长钩针是不行。可以看到这玩意儿里边中心儿是很黏啊，腕道的周围是全肿起来了，但是质地啊比普通丁宁浸泡完了以后啊要韧一些，否则的话单朝这已经出来了，这个角化层已经出来了，可以看到这个白色的东西啊，到这儿基本上就可以定了，这是一个腕道的单质瘤，或者是咱们老一辈的医生说的这个叫上皮栓塞啊，上皮栓塞，这个不是普通的丁宁栓塞啊。空间非常窄，好歹这哥们儿很扛得住疼啊，很扛得住疼。这个病例在腕道胆脂瘤的清理过程当中算是比较干净的了，没怎么太出血啊。因为腕道胆脂瘤它对腕道的皮肤啊、骨骼是有侵犯的啊，挤压式的这种侵犯。我当时在这儿的时候还不敢确认它是不是单纯的腕道胆脂瘤啊，这个上这边的这个角化层也出来了，空间非常的窄呀。吸不动，有的这个破坏严重的这个胆脂瘤啊，一碰啊就滋滋冒血了。还是继续用钩针。当时我都没想说这个病例能清理完，因为这种空间这么窄，我这个钩针前面弯过来大概是1.3吧，1.3还是1.2毫米，我忘了这个钩针是多宽的，伸进去以后都，但是这个胆脂瘤有一个好处就是它这个角化层很韧啊，勾住了这个角化层以后，它就像一层皮革一样。走你出来啊，搞定。这个病例，之前我推荐给外地的朋友，推荐给当地一个，我认为还技术不错的一个耳内镜的医生。可惜，那个大夫没有亲自出手，可能以为就是一个普通的丁宁吧，因为我刚开始第一眼外观看也像是丁宁，就没有进一步处理啊。这个角化层是很明显的。说的俗一点，我这算是个捡漏啊。按他的技术操作应该是没问题。
可能也属于大意了啊。这鼓膜是基本上是好的，玩到后壁。